那就要找一条了。对啊，你太神经了。哇，看那个。哇，流出来真的是好亮好亮。这个那个，这个被吃 A 台吗？阿天的。因为 A 拖刀 ，A A 叫买干啦，我没加。因为这种茶餐厅才有的这种，在家里自己又不可以。拖刀哦，阿公。你可以吃一块的。你刚才给他那个边没有酱包，那个花生的给他吃一个。是啊，给他吃点点，给他的。对啊，一点点花生，花生加一点点的啦，他没有办法。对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唔好，哇，阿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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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要一个放不到我的头上，我要一个，我一般一般的。放不到你的。我一点一点吃，我一般。到时样子都。我很想吃的，每次来茶餐厅会吃。我也是，我也是很想吃。他抱怨也是很想吃。抱怨很想吃。放很多花生嘛，西北搞。还有放哪边啊？鲍鱼发啦。应该有啊，可能另外一间。鲍鱼骨诶，骨诶，它外面是鸡蛋来的，它包着那个面包，然后里面插花生酱，砂锅我了嘛，我搁别人家买的。然后上面就放牛油。你讲啊。蜜糖。海鲜我是。他可能要出去了，拜五没有啊？拜五去了吗？宝宝没有出去？晚上不去了。谁去买？买啊，买啊。买多少个？